Hello, hi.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coming to Center for Two. I'm just wondering that I should speak English because everybody, like there are non-Chinese speaker, non-Mandarin speaking person here, right? How many of you cannot understand Mandarin at all? No, if you need translation, please let me know now. No? Do you need me to speak English? A bit. Okay, yeah, a bit like that. Okay, it's going to be a very casual sharing session.有些时候会有点像说话剧一样，这样子哈。谢谢各位今天赏眼来光临来参加我们这个演读会哈。那么很开心能够选择这个戏跟大家分享，希望大家也是很开心的度过一个晚上。不过今天跟我一起聊天的人呢，我要请出一个朋友跟我一起聊天。我们来说说当年也采访现在的一些情况。那他就是其中一位编剧李氏。 OK， 所以我们还没有，其实我们就是很 casual 的，所以大家都可以发问啊，就是无所谓。但是我知道每次呢，都是请问有问题吗？那就会有5分钟的 pause 响啊，所以这样子我就先聊。如果你觉得有什么问题要问什么问题的话，你可以举手，然后我们再可以聊哈，对不对？所以刚才大家看到的那个剧本其实是1998 年的制作，对，那是18年前。OK，yes呀。所以想问一下，你当时跟李协是怎么分担这个写的工作？不记得了。18年前，其实整个东西是在，其实是先从那个故事线开始，就是其实三个人，就是我。 李协还有导演清亮三个人说，想做一个武侠剧，武打戏。其实是导演的意思，应该是导演的 idea 是吗？对，导演那时候像个暴君。是，对。他在剧场是非常出名的暴君。他有来，他有来。我知道，他有来，故意给大家听的，对吧？对。那时候他就找了，因为我跟李协那时候都在刚开始。 应该算是刚开始在写剧本，对，他是找了我们两个人一起来合作，说我们去想这个故事，然后大家分头想不同的人物角色，然后开始想出来之后，其实刚才我在听的时候，我尝试在记说哪一段是我写的，哪一段是你写的，不是一人写一回的吗？好像是，我忘记了。OK， 真的18年前，你可以知道是18年前的东西哈，都真的是不记得哈，没关系啦，反正 OK 的，我觉得感觉上念的时候还是蛮一致的，没有感觉说特别说这一段是某某人写的，不是那一段是某某人写，所以还是很就是非常的大家都看起来非常统一的那种感觉哈。对，那么当年的那个制作呢，其实有几样东西是很特别的。那现在我要想跟大家分享一个小小的 video 哈，那个 video 是我们自己就做的。其实今天那个 designer 也在啊，对，好像是我听到他的笑声 ，OK， 刚才。 是吗？王志伟在吗？王志伟，哦，不在吗？我还会听到他的笑声，没关系。然后在哈，对对，是不是？静静的，不要说话。你，快点，举手，快点，对呀。OK， 好，来，我们看一下这个video，大家看了就知道了。Hello， 今天给大家介绍《龙牙门》当年的场刊。I want to introduce to you the program package. For Leng-Geh-Mng in 1998. Okay, before we do this, I want to show you the flyer. Okay, 这是当年的宣传单，就是这样简单。然后只有一点点的翻译，没有太多的翻译哈。There's not much translation. And one thing I want to highlight to everyone is look at the ticket price. 看一下当年的票价哦，就跟现在已经很不一样了。对，那当年是1998年嘛，哈。好，这是我们的场刊。 Let me open it up. So everybody will have this when you go for the show, and then you will get this. And then you got to open it yourself.
哇哦，里面好多东西哦，先看这个吧。 There's a lot of things inside. This is the program, the actual program booklet. 这就是里面所有的资料都在里面哈。然后有导演的话啦，有演员的履历啦，you have the director's message, some interviews, and the bio of all the actors, designers. Yes. 所以我很好奇的就是, I think I find it very intriguing that in this booklet, there is it's not bilingual. It's not like whatever you have in Mandarin, you will have, in Chinese, you will have it in English. 它不是双语的哈，就是它随便就是你舒服写什么文字你写了，然后你的履历放进去了之后就是这样子，然后它没有翻译的。 So whatever you're comfortable with in writing, and then you just send in your bio, your short bio, and that's it. And there's no explanation or there's no translation at all. Okay, so the whole booklet is basically, I think we'll say like 90% are all in Chinese, okay? 98%的文字 都是中文, yeah, 没有英语, 好, next, we have this very cute thing. What is this? Okay, 让我打开给大家看哦, 这个很非常特别的, 这什么呢? 这首先你打开了，你就可以看到故事简介。 When you open it up, you can see the synopsis. Same thing is only in Mandarin. Oh, I'm sorry, in Chinese. Okay. 只有中文，没有英文翻译。 Okay, 没有英文翻译啊。然后你再打开, and you open it up again. Ta-da! What is this? 就是你回家可以做一个小游戏。 When you get home, you can actually do it yourself if you are very good in art and craft. Okay, what is this? Follow the instruction. Okay, cut it off along the line. Paste it yourself or you can fold it. Just follow all the instruction. Okay, 所以这已经写清楚了，就要把它剪出来，然后折，然后把它粘贴起来。 都已经画好了，所以不用担心哦。我看小朋友都可以做的，对。然后最后呢，你就可以，哒哒，这就是龙牙门客栈，所以家里可以做一个小摆设，嗯。And then at the end of the day, you will get this. This is the Leng-Geh-Mng, okay? So you can, yeah, as a deco, small little deco on the table and things like that. So very fun to do. Okay, and then we have this. 这是什么呢? This is like comic cards. The caricature design of the characters in the play. 所以绘图啊，就是很可爱的绘图哈，就是我们请朋友来帮我们做了一个绘图。那每一张卡的后面。 都会写清楚人物的性格，他的名字，他是身份，还有他善用的武器以及绝招是什么。 You can see the name, the personality, and what they're good at. Okay, so yes. Okay. I think it's a very rare gem. That you don't get this anymore. I hope this will inspire some groups to do this. Oops! 这是什么? 为什么是问号问号问号呢? 因为这个人物非常的特别。这个人物叫做花非花。 This is a very special character. It's not in the script. 它其实不在剧本里面。它是个特务。 This is a special agent which is actually created by the director, Kok Heng Luan. Yeah, so 你可以看到他的个性就是死缠烂打。然后呢，武器没有武器啦，也没有绝招啦，什么都没有，这样子。Yes. So it's very cute. 每一次她出场，她都会跌倒。Every time she comes out, she will fall. Yeah. A very lousy secret agent. Yes. It's very cute.
Last but not least, look at this. 所以大家都知道说这个故事就是因为有月亮猴的屁股上长了一个地图、哦、那这里就是有一个像屁股的一个印，对不对？然后就是那个地图给大家看，其实我也看不懂、啊、Actually I cannot see, but this is like a treasure map、and we know that, you know, on the man's buttock we have this the, yeah, treasure map, you know, imprinted on his buttock, okay, yeah, so this is likethe map itself. So very cute. And all this, 所有的平面设计当年都是由今天非常著名或者是大家都非常推崇的一位朋友，他就是我们的舞美设计师黄志伟所设计的，这一切都是黄志伟所设计的。 With all thisis done by Wong Chi Wai, which is our established, renowned set designer right now. Okay, so this is what he did for us that time. And this is all designed by him. Yes. Okay, like, 所以这个就是跟大家分享一下当年的那个，等一下如果我们有机会下楼的话，我们还有那个真的那个 package 在楼下，所以大家可以看看摸摸，因为那个可能会有点蒙哦，这里这样子，对不对？然后好，我再继续跟大家分享那个照片吧，好不好？所以我们可以来看一下第一张照片，对，就是以前我们拍哦，它是真的是有点蒙，因为那个 resolution 不好哦，所以就是那张这是那张卡，然后这个就是真正的当年的那个角色，这个是一句话，对。金风伞，这是平地医生为，很可惜我们没有他的照片，对。哦，我忘记说一下，就是所有这些档案呢，都是演员呐、啊，或者是设计师啊，或者是当年的任何一位参与过的朋友自己私人的一些收集收藏品。因为呢，很不幸的，所有的档案、照片，包括就是剧照啊，所有的东西都不见了。为什么呢？因为戏剧和淹水，对，就在一场水灾里面，就是完全被毁掉了，所以完全不能够拯救，对呀。哦，对，当我记得当就是 The Ring Chain， 我也讲我记得当年导演的其中一个要求是他们每个人都必须看起来不这么美丽、哦、不要美丽、啊、就是要很丑，然后很你可以继续那个 slide 怎么样？很丑，然后他们一定要有一个一样东西是让他们有一个特征的，对呀。这是半首诗，对。这是春花秋月。刘桂娘当年是有两个人分饰，一男一女，对。啊，丽云有来啊，丽云来举手一下啊，在那边，对，我们的刘桂娘，真正的刘桂娘们。OK， 好。所以大家不晓得看了这个，因为这次我们首先说的是不晓得大家看了这个有掺杂了不同的语言的这个版本有什么感受，还是你自己什么东西都可以拿来讲，就是你觉得呢，你觉得听得懂吗，听不懂吗，还是怎么样，还是有什么感受吗，大家可以分享一下，对。我想解释一下，就是之所以这是我自己个人的一个实验，那么其实他不是高兴选什么就选什么，但是因为他是基于我觉得在这个整个过程当中，我学到很多东西，学到怎么其实语言是一个文化的一个代表，它有文化背景的代表性，所以当一个人在说一种语言的时候，如果说我跟 A
讲的是英文，平时的，然后他其实蕴藏着有一个为什么这个关系是一个英文的关系，然后等一下我会跟这个人会讲华语，又是一个怎样的关系，然后我跟我妈妈讲广东话，它又是一个怎样的关系，所以我觉得那个语言对我来说是一个很贴心的一件事情。那有人曾经问我说，我说哦，我跟他想说，如果我要谈恋爱，我要用广东话谈恋爱。那我就觉得为什么我讲完了，我就为什么我要讲呢？所以我觉得语言对我来说是一个很有趣的一个，至少是我现在正想讨论或者想探索的一个主要的话题了，所以主要的一个主题。所以有什么你们有什么分享吗？跟我们一起分享。Yes。你是怎么决定哪一段台词要用哪一个方言？哦，每一段没有，首先从人物开始，每一个人物就是他们最舒服的那个语言是什么。但是有些人你会发现到是用很多种语言，那是因为他的背景跟他的关系。比如说刘桂娘是多重语言，因为我们觉得说，因为刘桂娘本身她是个易容高手嘛，因为她在做易容，她既然能够易容，她就得扮很多人，她得扮很多人，她可能她也是一个语言天才，就她能够说很多话，所以就这样子慢慢的就慢慢的延伸，就变成这样子，对呀。其实我觉得我更多有兴趣的是要知道你们的感受，你们听了之后是觉得舒服吗？还是觉得说让你想到什么这样子？对。Yes。雪清。其实我觉得这个语言的这个关系的这个东西，其实是真的很需要我们再去看。就是你其实有一个想法在这里，就是像我们可能在一般还不认识之前，我们都是先以英语交谈。当你认识的时候，你就会讲中文。然后当你知道你是同乡的时候，你就会讲你的方言。其实因为这个我也忘了丢了什么东西，他就说你像在日本，在可能台湾，他们就是一种族群，就是同样的一个语言的一些地方，所以他们的语言就变成是绘画 conversation。 然后戏剧可能它就做什么，就是说可是因为不同的，要是有不同的一个关系的话，它这个绘画它会变成 dialogue 对话。可是要在一些很像日本或者台湾是什么，就是一个族群的话，它可能这些东西没有很大发生很大的语境 context 的问题就是。可是在我觉得我们新加坡就是其实有这样的本钱啊，所以可能是很多人遗忘了我们这样的本钱，所以谢谢你们。谢谢你。我觉得徐青说的很对。我觉得其中一个我希望能够做到的，就是跟大家一起共同努力的。有知道有很多剧场的朋友现在已经开始探索这个这方面的的话题，对对，就是所谓的方言，所谓的什么是母语这样子。我觉得这是很重要的，因为我自己曾经也教过书当我去教课的时候，我有曾经问过学生请问你们的籍贯是什么呀？他们看着我说，老师，什么是籍贯？所以我觉得这很可怕的，是吧？哈，你是说，因为我是代课老师哈，我是教就是教所谓的 CCA 的，对吗？就是戏剧的。但是我说中国老师没有跟你说什么是籍贯吗？这样子，对吧？所以我觉得，就他们连籍贯都不知道。所以甚至我问他说：“好，那请问你爸爸妈妈，你爸爸是哪里人？”我不知道啊，新加坡人咯。他们很自然的会这样讲，所以 Oh no， 我就讲 Oh gosh， 来，所以他那个说好，今天你回家问爸爸是从哪里来的，我跟你讲这样，从哪里哪个部分来的，从哪一个国家哪一个随便哪里都好，你问好不好的，除非他不是所谓的华人啦，除非比如说他是泰国人啊，或者是缅甸人啊，或者是就是刚刚移民过来的中国人呢，他就可以跟你讲得很清楚。不然的话，他其他的新加坡人啊是不知道的。所以我觉得这个好可怕啊。然后我觉得这是像雪清说的，这是我们的资产，对吗？我们已经渐渐忘记了怎么讲这些话。我觉得这些话是很值得保留。但是我有一个问题，我
是不是值得保留？那我又问我自己，保留来做什么嘞？你对有说值得保留吗？是 is it me being nostalgic？ 要是我自己要回很念旧吗？这个念旧有用吗？因为我觉得新加坡很多时候是这样子，念旧有用吗？是不是要念旧？那如果有一天真的没有了，就好像有很多朋友是比如说是我们说的土生华人啊 ，Peranakan， 他们的语言也是渐渐的被遗忘了。所以那是不是有一个朋友跟我说，Alvin Tan，Alvin are you here？Go already, yeah. Alvin, no. Okay. So, the artistic director of Necessary Stage, he ever told me once. He said that, 你知道吗？有一天，我的语言不见了哈，我 OK 的嘞。他这样讲，所以哈，哎，就他说没有咯，有些东西就要不见就会不见的嘛。你要怎么样？说你可能五十年后就死掉了，你要怎么样？啊，不甘愿的呀，对不对啊？我觉得他说的也没有错嘛，对不对哈？所以啊，我不懂哎，有没有其他人有什么其他的看法？其实我刚才在听的时候，我就觉得很遗憾，因为我只听得懂那个 Hokkien， 广东听得懂一点点，可是剩下的我觉得他的 musicality 很美，可是我完全听不懂。然后我就在想，如果我阿妈不在了，我的 Hokkien 会那搞什么？也是觉得哦，那要怎么办？然后另外一件我在想的事情是 ，But I cannot express myself coherently and completely in Mandarin if I want to talk about policy or philosophy or culture 那又要怎么办？我的身份在哪里？那是要怎么去做一个定位？是。然后看了之后就觉得哇，这是怎么办 ？Yeah， 还有其他人有什么意见吗？说说自己的感觉。Yes， 慧明。在中国多年，然后我是在新加坡看，方言的发音，其实我一定有感觉，就是可能很大部分的人讲福建话，以为就只有一种福建话，其实有很多的闽南语。我妈妈的闽南语和我爸爸的闽南语是不一样的。对。我老觉得说，虽然是福建话，我们这一波做的就搞混了，就是这个也是福建话，那个也是福建话。其实刚才有演员他用的福建话，其实就是广州话，所以我们没有去认真的对待这个事情。是。另外一个事情就是，其实做这种实验，语言的实验，很多年前，甚至我小时候，电视上马来西亚的电视有那种方言，你讲客家话，我讲福建话，大家都听得懂。而且是单的听得懂的，其实不一定能够听得懂的。说这个事实不一定是成立的。可能我们现在语言已经是有很多的掺杂式的，你的普通话和你的法语其实已经很多的掺杂式的。然后，像刚才你说的，我甘愿，其实那个甘愿也不是真的甘愿。我就觉得说，已经我们加入了我们自己的元素。是。那有必要去现在去做很多的就是去。追回还是我们就往前走的就 let's move on 我们去看我们的世界会是怎么样的，我觉得也没有必要说去老是去追寻，反正我们追寻的东西还不是准确的。是，所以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其中一个看法，对吗？所以但是有几样东西是我要说，看你刚才说的一个就是你说两个人讲不同的语言，那个情况可能会不成立，不知道成不成立 ，OK， 但是我妈妈就会成立了，成立在我妈妈身上，就是因为她我妈妈会七种语言，她不一定每一个语言都讲得很好，或者是不一定准，她的 Malay 也是不准的 ，OK， very very broken Malay， but she 她讲话是好像以为全世界都可以听得懂她在讲什么，对，她就会她就跟她的 Malay friend 然后她的 Malay friend 会 try to speak in Hokkien to her， 呀，为什么呢？我觉得当年的人都有这样的情况，对，有这种情怀，对，我妈妈甚至可以跟就是她遇到一个Indian friend。他会用他很烂的那些话讲，然后他的 Indian friend 会回他潮州话也好，福建话也好，广东话也好，也是很烂的。可是他们两个可以在 market 讲话，所以我觉得很有趣耶。为什么？因为而且我
在这个职业里面，我也发觉到，当你要说另外一个人语言的时候，其实你的心里怎么想？其实你是想他认同你吗？还是说你想进入他的世界是什么？我觉得这个很有趣。对，不过魏明说的也有道理，就是我们要向前看嘛。Then you will come to a point that we are talking about like Singlish。所以我们已经有 Singlish 了，我们要承认它吗？承认它 as Singlish。And then, you know, of course, we can. If you can switch, you can switch back to the proper English, okay? Yeah, I mean, like, 或者标准华语。那么标准华语，那么如果我们就是如果我们已经承认是这样子的话，我们可不可以承认这样子？在舞台上是不是能够沿用这样子的东西？还是说不行，不可以？还是有些因为它不能登大雅之堂，因为它不够纯。我不知道，我只是一个实验。对，那我跟我的cast 也有讨论过这个问题，就是说cast 刚才跟你说，一种福建话有很多种福建话，那我发觉到有惠安福建，有厦门福建，有部分，那说然后每个角色什么福建呢？哈、啊，是不是要统一呢？我觉得不用统一，我觉得是只要你决定用那个福建，你就用那个福建，然后你 B 要用另外一种福建，就用另外一种福建 ，OK， 反正你是 consistent 就好啊，这样子不要跳来跳去就可以这样子，所以这是我们的选择啦。但是是咯，所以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找一找。谷歌一下，或者是 research 一下，其实发觉有很多是很有趣、很有趣的东西。对，还有任何一个朋友吗？最后一个问题吧，好吧，或最后一个分享，没有？李世俊，你什么话说？你觉得？大家会不会觉得这个1998年的剧本？刚刚听到很多笑声，这种对这个时候八年之后，大家还是觉得这个剧本很好，是啊，很有娱乐，是吧？你要问什么？没有，没有，只是一直很很好奇的，很好奇说一个过了18年的剧本啊，是不是 relevant？ 你们觉得 relevant 吗？你们觉得 relevant？ 你们觉得呀？对，跟现在这个对对对世界。有没有共鸣？有没有看到什么东西还是什么？不是有人偷笑暗棋了？有暗棋是不是想到东西这样啊？是不是？当年当然如果我其实在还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首先你可以去 C42 的网站上哈，看到他们都会把这些 video 啊，所有的资料啊放在上面，所以你可以去看一下读一下，里面有一段很有趣的导演跟两位编剧的一个访问，当年的访问哈。那么也可以想看看导演当时的为什么导这个戏，怎么导这个戏，跟编剧怎么写这个戏这样子，所以是很有趣的。那么他们当年有很多人。跟大家说一下，就当年这个戏排出来的时候，很多人说你在反讽什么什么什么是吗？你在讲谁谁谁是吗？这样他们说没有，因为我很早就已经开始写这个戏了，所以我不是在影射任何人 ，OK， it's just coincident， yeah， 所以大家可以去看一下喽，这样呀，所以你们还没回答我嘞，因为 relevant 嘛。所有的有兴趣的剧场工作者继续努力，让我们一起来在这条路上继续探索。谢谢各位今天的莅临，谢谢。